去看一点一的房子？我哪有去看一点二亿的房子？啊、哦，这是他第一时间讲法嘛？来，我们看一下他最新的讲法。看新闻，原本应该以为是，就不是，是我去看房子。我是否有去看房子？有啊。可是这家伙真的不演哎、欸，他就行迹败露之后，现在直接不演了。对啊，老娘就看房子啊，怎样？第一时间还说谎哎、欸，我哪有去看什么房子？来，我们继续看嘛。有人爆料说你好，林冠廉爆料说你好像有去立法院附近看房，然后好像是价值1.2亿元的房子。我记得我有一段时间是有去立法院那边逛。我记得我有一段时间有去立法院那边逛过街。今天怎么说的？三四个月了，为什么要看呢？因为小孩子跑出国了。我忧郁症，所以我就想看房。各位啊，你心情不好可以去看1.2亿的房子。你看看这什么嘴脸？陈佩琪现在是什么嘴脸？赶快找些过去想做没做的事情，走到附近去看房，还傍晚凉凉，晚风吹拂。他说我是随便去看房嘛？你仔细看他这个文章哦，前后文都不拢。我有去看房，千真万确。来，你看他这时候怎么讲的？姐，但是我没有去看过什么。我真的不知道你们这些哦，拿钱当网军的脑子里到底装什么？做人要有点是非对错啦。但是我没有去看过什么房子，这是他前天的讲法。我就去看房子啊，对啊，我有去啊，怎样？我哪有去看过什么房子？我有啊，我有去看房子啊，有啊，千真万确。你们这些网军真的去死一死好不好？我就柯文哲的话送你们，你们真的都给我去死一死，屁嘻嘻耶！不是各位，你知道为什么他不演了吗？心机败露啦、啊！他现在就是反正老娘没有要骗钱的啦，怎样啦？你懂吗？诈骗集团不就是这样子吗？骗钱的声音，等你钱都给他了嘛，你也拿不回去啦、啊。他就开始说啊，怎样？我就没钱啊。对啊，我就是怎样，我就骗你钱啊，你自己笨啊！我哪要去看什么房子？有啊，千真万确。我有没有去看房子？有啊，千真万确。前天他怎么讲？前天他怎么讲？我记得我有段时间是有去立法院那边逛。你看人家说谎嘴脸。被人家抓到了，第一时间还用骗说我去逛街啊。街，但是我没有去看过什么。但我没有看什么房子。有啊，我看房子啊，千真万确啊。对啊，我忧郁症啊，我小孩子不在啊，晚风吹拂啊，很凉啊，我爽啊。我这怎么会这种人？这是吴淑珍哎、欸，不是他们副将，真的让我作呕到一个极致嘞、欸！怎么会说谎说成这样子啊？来，你仔细听。你看，这时候才改口供。哦，对啊，因为想。对、啊。现在说儿子要结婚了，儿子结婚了，对的。就他儿子单身，各位，陈佩琪说因为想要儿子结婚了，结果他儿子是单身啊。他本来说是因为儿子结婚要买房啦，
就他儿子单身啊，各位啊，他儿子没有女朋友啦，他儿子没有女朋友，他说我买房是要让我儿子结婚，然后他儿子已经有一栋房了嘛，我们都讲过了，我就不赘述了啦。他儿子已经有一栋房了，他说我去看 1.2 亿的房子，是因为我儿子要结婚了，但儿子是单身。然后他前一段，他五秒钟前才说我没有要看房子。来，你看他今天怎么讲？是怎样？来，你看哦，一方面是给儿子压力，要他非得给我们找一门媳妇可以，这种屁话都讲出来。他两天前说了，哎呦，我儿子要结婚了，然后就说没有啦，我买。我买 1.2 亿是要给我儿子压力啦，我买了豪宅给他，他就会结婚了。各位，不是线上好朋友，我们一个来看嘛。他说他没有要买房子，就是今天跟你讲说他看了，各位，陈佩琪看了五间以上的房子，他看了五间以上的房子。第二件事情，他说是因为我儿子结婚才要买。结果他今天跟你讲说没，他其实儿子是单身，他只是要逼他儿子找媳妇，所以他要买房子给压力。可以，你可以接受的，打加一，好不好？你可以接受打加一。你没有办法接受的，你想骂三字经的打减一，好不好？就这样。不是各位啊，他已经完全在胡说八道了，你就不要跟他认真。他不是政治人物，他们这一家子都是诈骗集团，你不要跟他们认真。没有人说我买 1.2 亿豪宅是要让我儿子有压力去找媳妇的啦，没错。他昨天还，他前天还说他儿子要结婚了、欸。不是啊，你小。张浩佑，你是怎样？打加一的是怎样？你有省令，这是谁啊？真的有些人无可救药哦，是不是？这很可悲。好了，我们高兴就好了，好不好？反正你们也不会赚到多少钱，钱也是他们夫妻俩在赚。那我们继续听。啊，当然，儿子都30岁了，他就是想要帮他结婚，有在到处晃晃。看房子是没错，但是去有地我还不知道，因为台北市就是那么。台北市只有那么一区。区啊，对啊，
啊，现在房价都很贵，我不想要房子多少，但我就是到处安呢，东看看西看看，就是希望儿子结婚，能够有自己的一个。骗，你现在看到这个东西是不是很清晰了？这就是一个人说谎的样子。会希望他住在这跟你住啊？对啊对啊对啊，我不知道立法院有没有山这附近，我都不太知道啊。对啊，跟林毅说明这个人，超级恶心的，我没看过这有人这么恶心的。来，你看，我来一个一个跟你讲嘛。他说晚风吹拂，傍晚凉快，所以去看房子。但是各位啊，陈佩琪看的所有房子，我跟你讲一件事情，第一，你要采预约制。他看的都是那种高单价的，就是超过一亿、两亿的。他看到两亿的，各位，陈佩琪有看到两亿的房子区，他看到信义计划区那个两亿的，那种房子哦，我跟你讲，你现在走得进去哦，我投给你。你现在走得进去，有人会接待你，给你看房，我投给你。你都不要预约，你就直接走进去说我要看房，会有人让你进去，我投给你。他说逛街，我投给你啦，好不好？那个你知道要怎么样才能进去吗？不是房仲，你要预约，有些是代销，有些是代管。预约之后呢，房仲会先跟你要什么，你知道吗？你的财力证明、身份证明，他知道你有那个钱，他才会让你来看。不是陈佩琪说的，说我随便走一走就进去看了。你看他怎么讲？我去看过办公室，沿着党部的仁爱、林森、杭州地段来看。我跟你讲，光是他所谓的办公室，大概就是看五间以上了。大家都说我变漂亮了，其实是气色好，肌肤保湿做得好，气色自然漂亮。我选择 KS 皇家呵护芦荟保湿舒缓凝胶，因为它用国际芦荟协会认证高品质的库拉索芦荟，还有大量的粘多糖体，类似于玻尿酸，可以帮助锁住皮肤水分，让肌肤长时间保持水嫩，还运用 TTS 技术增强芦荟的生物活性，修护舒缓日晒后的各种不适。 KS 皇家呵护芦荟保湿舒缓凝胶，帮助您随时拥有水润肌好气色，呵护您，呵护全家人，专属你的 KS Royal Care。